我问你，我爸是谁？罗大佑。你是老年痴呆吗？万一阿姨说的是真的，你爸就是罗大佑呢？ 这谁的歌啊？这都没听过。罗大佑，容颜的转变，是你吗？原来以为都是在吹牛，没想到是真的。小胡姬啊，小胡姬，你可真厉害！每次只要我一想到有个，就立马能帮我找到他。 罗大佑欠我一个父亲，欠我妈一场演唱会，我得如何，我都要帮爸爸妈妈找到罗大佑。1279431，1990年使用过这个寻呼机号码的人，尽快和我们联系。我倒是记得有一个人，应该知道高贝和你爸的事。 刘德华。啊哈！给我一杯忘情水。